甜品店卖10几块一杯的柠檬奶冻，只要家里有冰箱，人人都可以做。一口下去，清凉爽口，奶香浓郁，这味道真的是绝子的美味。锅里削入一个柠檬皮，只要黄色的部分不要削到白色的，加入450克的牛奶和45克的细砂糖，开小火加热到60度，煮出柠檬皮里的香气，过滤出柠檬皮。当温度降至45度，就可以加入提前用冰水泡软的吉利丁，搅拌到吉利丁融化，冷却后加入250克淡奶油，轻轻地充分搅拌均匀，倒入杯子8分满，放入冰箱冷藏4个小时到凝固。凝固好再装饰上柠檬片，我们的柠檬奶冻就制作完成了，口感细腻丝滑，入口即化，孩子们都特别喜欢。这么简单又好吃的小甜品，你也赶快去试试吧。